下面来关注北溪管道爆炸的后续。俄罗斯外交部经济合作司司长德米特里·比里切夫斯基27号表示，俄方不排除日后就北溪天然气管道爆炸损失提出赔偿要求。比里切夫斯基强调，未来俄方仍将坚持要求对北溪爆炸事件启动独立的国际调查。2022年9月，北溪天然气管道发生爆炸，各方普遍认为这一事件系蓄意破坏。美国调查记者西摩赫什近日在接受采访时表示，北溪天然气管道遭到破坏事件是美国政府下令的。